6605年，犹大国被巴比伦灭亡后，百姓被掳到巴比伦，他们的子孙在巴比伦出生、成长，是不折不扣的犹侨。尼希米就是其中之一。主前539年，巴比伦被波斯帝国所灭，古列王施行新的宗教政策，准许被掳到巴比伦的各国人士回归故土。主前446年，尼希米担任波斯王的酒政，很得王的信任。有一天，他的兄弟哈拿尼和几个人从犹大来，他问他们犹大的情况，他们说：“哎，那些被掳归回剩下的人，在犹大城遭大难，受凌辱，耶路撒冷的城墙都被拆毁，城门也被火焚烧了。”他听了，心里非常哀伤，在神面前禁食祷告，之后请求王让他返回耶城重建城墙。亚达薛西王不但答应了他，还给他很多资源，任命他为犹大省长，回归故土重建城墙。他回到耶城后，就立刻视察城墙的状况，呼吁犹太人说：“我们所遭遇的难，耶路撒冷怎样荒凉，城门被火焚烧，你们都看见了。来吧，我们重建耶路撒冷的城墙，免得再受凌辱。”但一些既得利益的人反对他，讥诮他说：“建什么城墙啊，做梦哎！你们有什么可以建城墙啊？就这些破石头？”“就是啊，难道你们想背叛波斯王吗？”他却回答：“天上的神会帮助我们成功，我们是他的仆人，要动手重建这堵城墙，但你们却在耶路撒冷没有份，没有合法的权利，在历史上也没有土地所有权。”他仔细地拟定策略，身先士卒参与第一线的工作，鼓起民众士气，仔细分工，发挥团队精神，带领大家重建城墙。在敌人一再破坏攻击他们，使工程停顿的时刻，他除了分派百姓防卫之外，更大声地疾呼：“不要怕他们，当纪念主是大而可畏的，你们要为弟兄、儿女、妻子、家产征战。”无论敌人想什么计策害他，让他们害怕，他都在神面前祈求，靠神加给他的力量，率领百姓在52天之内就建好城墙。在12年省长期间，他完全不拿俸禄，还说服富有同胞归还穷苦农民田产、房屋，免除一些税收以纾民困，并且针对过往国破家亡的主因加以匡正，带领全民认罪奉献，使圣殿成为全民敬拜中心，重申以色列民的生活法则，引导百姓重读神的话，带领以色列人重新构成属神的国度，成为在地上神的见证。他可以说是近乎完美的领袖，出身平民，没有显赫的家世，只是一个平信徒，却因为服从神的呼召，完成了历史上的大事。尼希米的第四章，尼希米第四章，我们从第一节开始来看，我们要看这整章，今天有点多，我们一起来看尼希米第四章第一节，一起来。参巴拉听见我们修造城墙就发怒，大大的恼恨，嗤笑犹大人，对他弟兄和撒玛利亚的军兵说：“这些软弱的犹大人做什么呢？要保护自己吗？要献祭吗？要一日成功吗？要从土堆里拿出火烧的石头再立墙吗？”亚门人多比亚站在旁边说：“他们所修造的石墙，就是狐狸上去也必吃倒。我们的神啊，求你垂听，因为我们被藐视，求你使他们的毁谤归于他们的头上，使他们在掳盗之地作为掠物，不要遮掩他们的罪孽，
不要使他们的罪恶从你面前涂抹，因为他们在修造的人眼前惹动你的怒气。这样我们修造城墙，城墙就都联络高至一半，因为百姓专心做工。参巴拉、多比亚、阿拉伯人、亚门人、亚实图人听见修造耶路撒冷城墙着手进行，堵塞破裂的地方就剩发裂，大家同谋要起来攻击耶路撒冷，使城内扰乱。然而我们祷告我们的神，又因他们的缘故就派人看守，昼夜防备。犹大人说，灰土尚多，扛台的人力气已经衰败，所以我们不能建造城墙。我们的敌人且说，趁他们不知不见，我们进入他们中间杀他们，使工作止住。那靠近敌人居住的犹大人十次从各处来见我们，说你们必要回到我们那里。所以我使百姓各按宗族拿刀拿枪拿弓，站在城墙后边低洼的空处。我查看了就起来对贵胄官长和其余的人说，不要怕他们，当纪念主是大而可畏的。你要为弟兄儿女妻子家产征战。仇敌听见我们知道他们的心意，见神也破坏他们的计谋，就不来了。我们都回到城墙那里，各做各的工。从那日起，我的仆人一半做工，一半拿枪拿盾牌拿弓穿铠甲，归长都站在犹大众人的后边。修造城墙的、扛台材料的，都一手做工，一手拿兵器。修道的人都腰间佩刀修造，吹角的人在我旁边。我对贵胄官长和其余的人说，这工程浩大，我们在城墙上相离甚远。你们要听见脚声在哪里，就聚集到我们那里去，我们的神必为我们征战。于是我们做工，一半拿兵器，从天亮直到星宿出现的时候。那时我又对百姓说，个人和他的仆人当在耶路撒冷住宿，好在夜间保守我们白昼做工。这样我和弟兄仆人并跟从我的护兵都不脱衣服出去打水，也带兵器。我们一起低头祷告。阿爸父，当我们再一次来到主你面前的时候，主啊，我们带着渴慕的心进前来，恳求亲爱的圣灵，也就是真理的灵，亲自的引导我们众人进入一切的真理。亲爱的圣灵，光照我们，打开我们里面的眼睛，可以看见，耳朵可以听见，心里可以明白，以至于我们整个人可以回转归到主你的面前。但是那一切拦阻人来听见你声音的，教会在这个地方要同心合意的奉主耶稣基督的命令，他要离开这个地方。恳求主你释放主你的百姓，让每一个人都可以遇见你，看见你，经历主你是那又真又活的神。谢谢主你与我们同在，对我们众人说话，无论是说的，无论是听的，都被你圣灵所高抹。谢谢主你的同在，向你献上感恩。我们这样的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你最宝贵的圣名，阿们。我们认为像尼西米，他关心神的事，甚至呢，他扛起了不是他应该要扛的责任。我们大概认为说，那神一定会赐福给他，让他手中所做的尽都顺利，是也不是。因为来到第四章的时候，各位， 我稍微再退后一步，第二章结束的时候，这些仇敌已经起来抵挡。第二章的第十九节说什么呢？但何伦人参巴拉并为奴的亚门人多比亚和阿拉伯人基善听见，就嗤笑我们，藐视我们，说你们做什么呢？要背叛我吗？我回答他们说，天上的神
必使我们亨通，我们做他的仆人要起来建造，你们却在耶路撒冷无份无权无纪念。所以在第二章的时候就告诉我们，这些人是起来抵挡神的工作的。所以这个尼希米直接跟他们讲说，你们这些人呢，在耶路撒冷无份无权无纪念。然后第三章呢就告诉我们，有谁在修理耶路撒冷的城墙。每一个记载谁修理这一段到那一段，哪一个家的是谁在负责，包括那个门，包括那个墙，包括哪一个部分呢，都被记载的。意思是什么呢？那些起来抵挡神的工作的，无份无权无纪念，但是呢，那些起来做神的事情呢，都被记在圣经里面。我在看第三章的时候，我还想说，哎，上次讲第二章应该讲第三章，可是三章里面都列出谁做什么谁做什么谁做什么一大堆的一个人名。我每次念圣经里面，我觉得最困难就是念这些人名跟地名，因为它都是同音字直接翻过来，很难念，念了半天很难念出来。但是呢，我在念的时候，那这到底跟我们有什么关系？为什么要把这些事情记下来呢？因为他们所做的，神纪念他们，神不会忘记他们。他们做哪一个墙，谁知道啊？ Who knows? 看我一下，别人不知道，但是神知道啊。神把它记下来。哎， Hello， 你常常觉得说，我为神做这些事情，谁知道，谁看到啊？我听过一个牧师讲到，真的是，我就觉得他有一次在讲他的例子，我真的是觉得记忆深刻。你知道在美国啊，常常你去餐厅也好，或者是点餐也好，都要给小费的。他就说有一次呢，他就去买咖啡。你知道在美国一些咖啡店里面去买咖啡的时候呢，旁边都会放一个小篮子或小盒子，是让你放 tips 小费的。结果呢，他也是按照往例 就去买了之后呢，就放 tip 下去。就他放的时候，他说什么？这个例子太深刻了，我都没有忘记。这真的是把牧师形容到淋漓尽致哈。他把 tip 放下去，就发现没有人在看，所以他就把它拿回来收走了。因为那个 tip 是要给人看的，人家说哇，你真的好大方哦。但是没有人看的时候，干嘛浪费？又拿回来放着。他讲了一个很好笑的事情，但是我也觉得说，他很刺激我。有多少事情我们做是希望有人看到？你可不可以看见我所做的？问题是，如果今天没有人看到，你还会做这些事吗？如果你这个事情不被纪念，你还做吗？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亲爱的朋友们，我再讲一遍了。从神的角度来，尼希米那些建造城墙的，这些不是什么圣经的伟人，什么大卫王、所罗门、什么以利亚先知教火从天上降下来，你记在圣经里面理所当然。你现在记了一大堆人讲说，他修理了这个房屋，他修了 这一段的墙，他把这个门这边装在这里，他什么的。大部分的人，不是大部分，全部的人你都不认识。但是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神都认识，神都纪念，神说你在耶路撒冷有份有权有纪念。阿们。你要思想一件事情，有时候人讲说，你们为什么要建立教会？因为呢，我刚开幕不久呢，就想要闭幕了。为什么呢？因为觉得这个太困难了，这是 not possible。有人说你疯了吗？真的是疯了。你知道来101建立教会不是我人生的计划吗？我坐下来写我人生的规划，我从40到50，我要在101教会。No， 没有的。
我想要跟你讲什么，就是说那些都是在建造，在那个过程里面有很多人你甚至叫不出名字来，但是今天被建立起来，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神他不会忘记你的。圣经里面常记载说，神有他纪念的书啊，他所写的。我们在看摩西的时候，摩西也讲说，你把我从你的书上涂抹了吧。他有一本书在记所有的事情。我不晓得是不是真的有这个书啊，还是神有 iPad 直接这样子记比较快啊。但是我想跟你表达是，你跟我，我们一切所付出的，无论有被看见没有被看见，知道不知道，神他都纪念。你在耶路撒冷所做的，你在神的工作里面所做的，都是有份有权有纪念的。阿们。这不是一件小事，但是我今天要告诉你的是什么呢？你做神的工作，仇敌要起来抵挡的。来，这个是我觉得最困难的一件事情。我们很希望我们在做神的事情都会一帆风顺，不遇到任何困难的。But that is not the truth。我大概想不出来有什么我们在做神的工作，仇敌不起来抵挡我们的，恐吓我们的。圣经里面记载说，这个参巴拉也好，这些亚门人也好，你干什么东西啊？你们要背叛王吗？后面我们还会看到更多，他们起来用各式各样的方法来抵挡，而且讲说，你们再做下去，我要攻击你了。各位，我今天跟你讲一个跟你有关的。因为呢，我们只在意把自己 take care， 把自己弄好就好了，把我们的家，把我们的范围，把我们这个所有跟我有关的做好就好了。但是你没有看见的一件事情是，我要跟你讲，我不是危言耸听，我是要讲真实的话，但是大家都不喜欢听。但是我要跟你讲真的，就是你跟我或者是神的百姓是有仇敌的这件事情。你说我不跟人家结怨呢、啊？我又没有攻击别人，我为什么要有 enemy？ 但是 你让我讲，你喜欢也好，你不喜欢也好 ，there's enemies。他们因为这些仇敌，为了要抵挡神而抵挡你们，或是抵挡我。但是你会觉得说，可是我都好好的。我管那么多干嘛？现在都没有事、啊。那个感觉就像以色列出埃及的时候，他们一直在回想我们在埃及的时候。我那时候讲，他们有那个肉锅，有没有那个呷哺呷哺？他一直讲到说有那个肉啊、肉串啊、那个什么大蒜啊，那时候那个香料啊。因为在埃及的时候也有好的时候、舒服的时候啊。可是他们忘了，他们在埃及的时候是他们在呼求神，日夜在呼求神说，拯救我脱离这种为奴之家。他们受了各式各样的苦待，以至于他们在神的面前哀求哀嚎神。但是人们就很容易就忘了，以前的时候多好，哪有多好，他们以前在做奴隶哪有多好。可是我们的问题是这个样子，我们只记得说，哦，你看有很多很顺遂、哇，很不错的事情，因为只是跟我有关，其他事情不管。他的困难点在这里，就是你喜欢也好，你不喜欢也好，你是否知道，在我们的生命里有仇敌，就是针对你，针对我，就是要对付我们。你说我不觉得，我只是告诉你，早晚而已，早晚而已。耶稣说那个盗贼来，耶稣说我来的是要做什么，但是盗贼也要做什么。
我来的是叫我的羊，也就是我的百姓得生命，得的更丰盛。但是耶稣在讲这个的时候，同一个时间在讲说，但是还有盗贼来，他要偷窃你，杀害你，他要毁坏你。这是真实的、啊、但是我没感觉啊，我不认为啊。你知道仇敌最厉害的一件事情是让你看不见他，你不知道他要做什么。我不喜欢讲仇敌这些事情，我也很少在教会讲说，哦，注意仇敌，我们要起来征战，属灵的征战。有些教会整天在教你，你要怎么打仗，属灵的征战，要小心魔鬼，小心仇敌。以前一个非常出名的神学家、一个护教学家，英国人叫 C.S. Lewis， 路易士。他说呢，魔鬼做的最大的工作是两面，一个是什么呢？让人呢完全看不到他所做的，不晓得他的存在。这是比较多魔鬼在西方所做的，他哪有存在？他不存在啊，以至于你看不见他，所以他可以任意的抢夺你、偷窃你、杀害你，你看不见。但是呢，魔鬼另外一个工作是让人们不只知道他、认识他，但是呢，把他放大到一个地步，你害怕他，害怕他到一个地步呢，你完全被他控制。这是东方，西方看不见，东方把他看得太大，以至于说一切都被他捆绑，被他控制。他说这是魔鬼所做，这个让我印象非常的深刻。有些人说什么东西啊，我不信什么鬼神的，去一边去什么东西。有人是哦，那个鬼来了，哦，又有什么来了，整天恐惧害怕。这是两个极端，这都不是我要的。所以我不是整天在告诉你魔鬼多厉害，仇敌是什么样子， no。但是我也不能让你觉得是说他不存在，但是我又不能让你害怕到一个地步，你整天被恐惧所抓住是不行的，这些都不行。但是你对他要一个正式的一个认识。各位看我哈，这些都是一些基本的概念，你一定要明白。圣经里面讲，这个世界的王，也就是我们现在所活的这个环境，这个世界的王呢，是魔鬼撒旦的。甚至是世界的神是撒旦，而神在这个，我们等于是在敌人的范围里面呢，神召聚了一群的人来归向他。所以我们从来不是主流的，这个世界的王不接受的。所以神在地上立他的国，是他把他的子民从这些里面，从埃及里面叫出来，建造城墙，建造教会。 你听懂的意思吗？所以 你现在不是活在一个，应该怎么讲呢，你的那个感觉是应该这样子哦。我觉得比喻是这样子哈， 你听一下哈，各位、这个需要你，我需要你的注意力哈，你仔细听一下哈。以色列他开始建国的时候，他们在耶路撒冷，他们有他们自己的国，有他们的城墙。那时候大卫、所罗门的时候是最兴旺的时候，最强盛的时候，这是在耶路撒冷的概念。听啊，后来因为他们犯罪，一个一个被掳，北国先被掳，后来南国也被掳，他们被掳到仇敌的国家里面去过生活。你听懂的意思吗？所以南国最后被灭的时候是被巴比伦整个灭了，人被带走，在巴比伦生活。看我，所以有时候呢，我们基督徒认为，你的世界观是认为，我现在是在耶路撒冷全盛时期，安居乐业的基督徒，最强盛，仇敌都不敢靠近我。这是一种的看法。但是呢，亲爱的弟兄姐妹，亲爱的朋友，容许牧师在这边跟你解释。
我觉得比较准确精准的形容我们现在的情况是跟以色列人被掳到仇敌的世界仇敌的境内里面的生活的情况是一模一样。一个是认为我们现在当王了，另外一个是我们其实是被掳在仇敌的范围里面的神的百姓。所以这个世界圣经里面讲是魔鬼撒旦，神把我们从这个世界把我们叫出来聚在一起，起来什么呢？抵挡仇敌的仇敌。为什么尼希米这么介意？是因为没有城墙的时候，任何人可以任意进出你的家的。你没有城墙的时候，谁都可以进出。各位看我哈，你知道吗？我们整体来看呢，大家看不出来，就说我有遇到什么问题没有？因为大家看不见的。但是呢，你如果有机会一家一家去认识，一个人一个人去认识，你就会明白有许多的攻击、偷窃、杀害正在发生着。你只是没有看见，你不知道，你不知觉，直到它发生的时候，来不及的。有一次我跟一个牧师讲，那个孩子呢，他们家的孩子，我从小就看他，在长大的过程的时候，我就跟牧师讲说，你孩子变了，something happened， 你的孩子正在改变哦，你现在要介入哦，你不看好他介入他，他会变成另外一个人哦。啊，好好好，呀呀，谢谢谢谢 ，OK OK OK。其实不怎么把我的话当一回事，真的变了，而且是越变越厉害，变到一个地步，我在几年后再看到这个孩子，我不认得他是谁耶。不是因为他长高长大，不是，是他整个人变了另外一个人，父母再来心碎。其实很多的时候是很多东西我们早就看到 ，something will happen， 你要注意了。我只想跟你讲，很多的事情都正在发生的，只是你不察觉它，你认为没有什么呢，就是 that's just the way it is， 它事情就会这样发生了。It's not true。我今天讲一些是我之前不讲的。我在服侍神的一路的过程里面呢，都遇到有一些事情是真的是夸张到不行的夸张了，真的是，我很不喜欢人家讲说，哦，你小心那个鬼来了，那个仇敌来了，撒旦来了。No， 我很不喜欢，所以我很少讲。可是，但是不代表他们不存在啊。那时候也是在淡水服事的时候，2005-06年，我一天就坐在办公室里面，下午坐在那个地方在办公，我突然觉得我要起来出去看一下。那你如果知道我们在淡水的教会，它其实是在一个古迹，是在一个庙的里面，所以我们是跟庙共用一个很大的一个广场。所以我就起来走路，我就起来，觉得不知道什么事情，一个周间的一个下午在办公，我就突然起来，心里不知道觉得怎么样，出去，我就正在走的时候，还没走到这个广场，正在走办公室要走出来，就接到电话。可能在做一些早期在101教会听过我讲过这个故事，你知道接电话的时候，那个第一个出来的声音呢？会非常影响你的。你知道我常接半夜的电话，那个都不大舒服的，都说牧师你赶快来的那些，我都其实很不怎么舒服的。我到现在呢，其实不跟人家讲，其实我电话到现在都还不敢关晚上。可那天是下午，我电话一拿起来的时候，就听到有一个姐妹在电话的另外一边的尖叫，怎么啊？牧师你在哪里？
你赶快来！你知道我们都要故作镇静吗？什么事情？你儿子出事了，他被车撞了，你赶快来！你知道吗？我那时候想，四个是哪一个？如果你就只有一个的话，人家说你儿子出，你就知道是哪一个。我不晓得是哪一个。我说在哪里？他说在教会的门口。你知道那时候我开始跑，我都不晓得我是跑的还是这样子，全部都没有力气了。等到我跑到广场往外一看的时候，铁门大铁门就看已经围了一群的人，那地上坐了一个小孩子，是那时候那个我们家一年级的那个老三了 ，Timo， 坐在地上，围了一切的人。你知道我一边跑，用尽全力要跑过去啊。那原来是你知道我们淡水的路都小小的，那有人停车哈，那有时候车子不止停一排，并排停车。那我们家那个老三呢，很小，那小时候哟特别可爱，他就去看牙医，不知道为什么那天不知道为了是什么。没有人带他，不知道他哥哥没带还是谁没带。他想，因为那个街不大，他只想说就走过来就是教会的正门口。可是因为有并排车子，所以他这样子看不到，所以他只好再往外再走一下，看有没有车子。那就刚好从这个方向呢，有计程车呢，也看到并排，所以他就插到外面去，然后再整个插进来这样子。他插进来的时候，就刚好 Timo 出去要看看有没有车子的时候，就整个撞下去这样子，所以他腿就当场断了，然后骨头从他的裤子就刺出来了。可他不晓得，所以他远远看到他的老爸跑来的时候呢，他很害怕，不晓得发生什么事情，他要站起来，因为他要跟大家讲没有事，他要回家，因为他被撞，他已经没有完全没感觉，其实他已经腿断了，他。硬站起来的时候，其实脚这边都是血，都冒出来这样子。我就远远就看到他白色的骨头从这个裤子里面是刺穿的。我一冲到那边的时候，我第一个想知道是谁干的。那个计程车司机说是我。我跟你讲，如果那天不是因为有太多的弟兄姐妹在围观，我那天绝对不想当牧师的。我真的是忍住啊，你知道吗？那个救护车来的时候，我陪着他一直去到医院去，一直到医院的时候，这个医生，你看那么小的一个孩子，他说：“黄先生，我要看看他怎么样子，就把他腿硬拉，你知道吗？要想要把他放回去看看。”你知道那个孩子在那边尖叫的时候，心。都睡了。那当然，教会来了很多弟兄姐妹要来关心。其实你知道，牧师习惯关心人，不习惯被关心，很不习惯的。你还好吗？其实我根本不好啊。但是牧师可以说不好吗？好，没有事，没有事，你赶快回去，赶快回去，没事，谢谢，谢谢，谢谢。都不走，想尽办法把大家赶走。那执事又不走，一直留在那个地方，说我们为你祷告。我说不用了，你赶快回去，我自己在这里就好了。最后一个走的时候，我一坐下来就崩溃了，我在神的面前就痛哭流涕，痛哭啊！觉得服侍神真的很孤单呢，服侍神有各式各样的事情发生。你如果认识我，我是一个小心翼翼的人，整天在那边看东看西的，怎么会发生这样子的事情在我的眼前呢？那时候师母在家里，因为还照顾最小的舅舅，还有两个大在家里。那天晚上开完刀出来，我陪着那个 Timo 在医院，他打着全身打着点滴什么的，那个很疼痛的。半夜，师母打来问我说：“
他问我一句话说，为什么会这样子？为什么会这个样子？你知道我说什么吗？管他为什么是这个样子。我跟神讲说，神啊，你有没有搞错？我在看你的教会，你连照顾一个孩子都看不好吗？我在看你的教会，我又没有在玩，连这么小的事情都做不好，那你还能做什么？我跟师母讲说，回家去，我们打包宽宽的，我们回美国去了。服侍什么？不要再服侍了。你知道我们人很麻烦，人很麻烦。我心里面有各式各样的一个搅动。其实从那一次里面呢，我开始更多的认识自己。我认为我非常的努力在为神做，神你欠我。我为你做，其实希望你要赐福给我，结果我做这么多，你居然没有这样给我，你这样子回报我，向神发怒，我不能接受。各位，其实后来会大概搞清楚了，我们虽然讲说这个我们不是跟神做交换，因为小时候拜拜就是我跟你拜，那你就给我什么，我献祭，所以你要给我波比保佑我。那我现在只是用另外一个方法，我只是借着努力的服侍，我希望你知道哦，你欠我的哦，你看我是多么为你付出奉献跟摆上哦，你要照顾我的家哦。可当他没有这样发生的时候，完全不能接受。长话短说，我今天不是要讲这个，我在讲后面那一段。是我们家接二连三被攻击，看我今天要把这个事情讲清楚哈。我当然生完气之后，我不可能就离开嘛。你回过神的时候，就明白说不是的，这是魔鬼撒旦的一个攻击。但是他的问题是这样子，我就在想说，神啊，我没有办法再服侍。之前是生气，后来不是生气，后来是我恐惧，我害怕。那这个意思是我生四个，我每一天都跟着他们，连过个马路我都要跟着他，否则我只要一分心的话，事情就会发生。你没办法过生活了。你相不相信，你一个在你用你再多的力量去看你的孩子，你还是没有办法完全看到，你相不相信？更多的时候是在你的看守之下事情发生的，那个真的是要面对你到底认不认识这个神。我最后跟神讲说，神啊，长话短说，这个孩子是你的，我再怎么看我也看不来的，我只能把它交在你的手中，相信你会看顾照顾我们的家的。但是重点是呢，如果我要继续活下去，如果我要继续侍奉下去，我不能活在恐惧里啊！我真的是把我每一个儿子叫来，哆瑞咪发全部叫下来，我说你站好，我今天爸爸跟你讲一件事情，你们的生命不在我的手上，你们的生命在神的手中，你真的需要他。我不晓得你可能不明白不懂，但是我一个一个要把你们交给神，我真的是按手在他们上，一个一个按，一个一个告诉他们说，我把你交给神。原因是什么呢？我一直认为是我的努力，我的什么样子，其实只有神能看顾，只有神能保守。所以我说，老大交给神，老二交给神，老三交给神，老四交给神。我说神全部交给你，所有发生在他们身上的事情你负责，
但是我不能活在恐惧里。我奉耶稣的名拒绝这一切的恐惧跟害怕。我为什么讲这个哈？这跟这个都有关系。你仔细看哦，你看哦，第四章第七节，参巴拉、多比亚、阿拉伯、亚门人、亚实图人听见修造耶路撒冷城墙，着手进行，堵塞破裂的地方，就甚发怒，大家同谋要来攻击耶路撒冷，使城内搅乱。听哦。然而我们祷告我们的神，又因他们的缘故，就派人看守，昼夜防备。第十节，前面是提人的声音，后面是自己人的声音。犹大人说，灰土尚多，扛台的人力气已经衰败，所以我们不能建造城墙。我们的敌人且说，趁他们听，趁他们不知不见，我们进入他们中间，杀他们个片甲不留。没有这样写，杀他们，使工作止住。仇敌说，我要攻击你。神的百姓害怕，就说我们也没有力气了，我们不能再做了，算了。这叫做内忧外患，外面要攻击，里面的人觉得自己没力量，要放弃了。那魔鬼说，趁他们不知不见，进到他们中间。亲爱的弟兄姐妹，亲爱的朋友们，我想要告诉你的就是，仇敌是真实的，但是我不愿意把他们高举，他们好像太了不起，不是。但是呢，我不能说我不要高举你，又不告诉你他们真实的一个存在。那他坐在我们身上，都是趁你不知不见的时候进来到你里面。因为哪一个小偷到你家先跟你通知说，我今天晚上半夜三点会到访？不会啊，趁你不知不见的时候进来的。来，我们一起来念第14节。我查看了，就起来对贵胄官长和其余的人说，不要怕他们，当纪念主是大而可畏的，你要为弟兄儿女妻子家产征战。再一次好不好，大声一点好吗？后半段一起。他跟其余的人说什么呢？大声来，不要怕他们，当纪念主是大而可畏的，你要为弟兄儿女妻子家产起来怎么征战。各位看我，所以尼希米对所有人，他看清楚整个一个状况，就对大家讲说什么呢？不要怕他们。不要怕谁呢？不要怕仇敌，不要怕他们。然后说什么呢？当纪念你的主是大而可畏的。你真的要惧怕的是你的神，不是这些。你的神比他大多了。我们很多时候怕这个怕那个，是因为你看不见你的神在哪里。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再跟你讲一遍，你如果要一家一家自己去面对的话，我觉得很难，很辛苦。这边帮你处理完，另外一家又出事，这家处理完，另外那一家又出事，我永远在那边救火就够了。外面敌人一直进来，里面心里面的人害怕退缩，说做不来，这个事情做不来，太难了，太难了，不行。尼希米做了一个决定，起来跟大家讲说，不要怕他们，要纪念你的主是什么呢？大而可畏的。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在这边做什么呢？就是让你看见你的主是大而可畏的。看我，知道你的神是大而可畏的，不是叫你怕神，而是叫你不要怕你的仇敌。然后就跟弟兄，然后就起来就说什么呢？你们呢，要起来为谁征战呢？弟兄、儿女、妻子、家产征战。各位你听哦，你要起来为你的弟兄、儿女、妻子，那你认为他是对谁讲的呢？弟兄讲的，谢谢嘛，因为要起来为你的妻子征战，不是对弟兄讲的，难道对姐妹讲吗？各位你知道这句话是对谁讲的吗？他说你要起来为谁征战呢？为你的弟兄征战。因为每一个弟兄代表那个家，如果弟兄倒了，那个家跟着就倒了嘛。
他说你要起来为弟兄，就是你旁边的人，就是你不能只为了你自己，你旁边的人你要起来为他征战啊，你不只要为旁边的弟兄征战，你的儿女，你不为你的儿子女儿，英文是说 your sons and daughters， 我们认为孩子自己他自己他要去哪里去哪里，神与他同在，让他自己变。 It's not true。 在他还没成家立业之前，还是你的责任啊。我不是说你要掌控他，为他排所有的路，但是你要起来为你的儿女征战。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你的仇敌呢，要掳掠他们。我到底要怎么讲你才会明白？你的儿女呢，也是你的责任，要起来征战的。另外一个是什么？为你的妻子征战。亲爱的弟兄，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你如果不在你的家里面站在破口，城跟城，因为城破了，你没有站在那个城的中间起来修造城墙，你的弟兄、你的儿女、你的妻子，最后是什么呢？你的家产。各位，你的家产，看我，看我，我要结束了，看我，你的家产是神托给你的。很多人看待家产是，他说这是我的财产，你不能碰。但是圣经不是这样讲哦，你看我，圣经不是这样讲，因为你来的时候没有带来，你走的时候也带不走，所有领导你都是神赐给你的，所以呢，你只能讲你的家产是神托给你，你是来做他的管家的。阿们，果然很小声了哈。所有包括我们的弟兄、儿女、妻子，都不是你的来拥有的。You don't own them。但是你是代表神做管家的。阿们。你如果不起来征战，他就被掳、被偷窃、被杀害，包括你自己在内。所以亲爱的弟兄，我再跟你讲一遍，直到你看到就说，哎，我有责任哦，不是只是为了我的家。因为呢，在一个城里面，你的家在坚固，但是没有城墙，你的家呢还是 open。Open door for the enemies to come in， 仇敌随时可进可出。只有当这个城墙，这个城墙，我仔细上次跟各位讲，就说就是你的教会，不是单一这个家庭好，那个家庭好，而是你整个教会是强壮的时候，是由弟兄们站起来，站在破口之中起来征战。我告诉各位，我们才会有盼望的。我们的问题是认为这些事情跟我无关。可是 it's not true。 你不去惹人，仇敌照样会来找你的。一起来，我查看了，就起来对贵胄、官长和其余的人说，不要怕他们，当纪念主是大而可畏的，你们要为弟兄、儿女、妻子、家产征战。仇敌听见我们知道他们的心意，见神也破坏他们的计谋，就不来了。我们都回到城墙那里，各做各的工，每一个人都是一边在工作，一边拿着什么呢？兵器。一边工作，一边在拿着兵器，准备要什么呢？征战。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是我们面对我们生命的态度。第一个，你要知道你跟神到底什么关系，你不能只有管你自己的事情。你只管你自己的事情呢，仇敌也是不会放过你的，他一定会来找你的。最后呢，我一定要告诉你，是神要起来征战的，是神要成为我们的保护的，是神是我们的征战，他才是我们真正的保护，他才是要保护我们的。但是呢，神要做这一切的工作呢，是透过你，是透过我的。阿们。弟兄姐妹，
建造教会呢，不是只是为了有一个聚会，是为了我们的家。那你知道我最困难的就是，我们每个人都只想到自己，教会很难被建立起来。其实教会里面有一些的家庭是尽心尽力的在这边付出，但是有更多的家庭不知道，你根本不明白，你可能也才刚到教会，你根本不明白发生什么事。但是呢，我鼓励你，我真的祷告，我真的认为神要兴起教会的弟兄们要起来，是一群人呢，真的认为人生不是只是 about me， 只是我。人生呢，要活得有意义，是要跟神对齐，明白他在我们生命当中的心意是什么，而愿意看啊，愿意起来承接责任。对我来讲，一个男人跟一个男孩最大的差别是，一个男人他愿意起来承接责任。阿们。所以我再次奉主的名呼召，神要兴起我们教会，把城墙建立起来。但是绝对不可能是一个人在那边呼喊会成就，他一定是每个人要起来，一边建造一边起来征战。为谁征战呢？为我们的弟兄，为我们的儿女，为我们的妻子，为我们的家产起来征战。阿们。最后，当我们在拨饼的时候，我们要纪念主。你看哦，本来神的百姓是被四散在世界各地的，但是神要把我们召聚回来。本来我们都四散在这个世界，神把我们召聚回来，回到他的家里面。他不只把我们召聚回来，他还要建造我们的城墙，以至于神的百姓不受凌辱，不受欺压。但是怎么做成的呢？是透过你跟我一起愿意起来站立来做成的。阿们。